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柯比话，克里要求俄罗斯向叙利亚总统阿萨德政权施加佢嘅影响力，确保所有有需要嘅叙利亚人都能够得到直接畅通同持续嘅人道主义援助，尤其系喺被围困嘅地区，譬如系麦达亚。拉夫罗夫确认俄罗斯同意目前最重要的事就是向那些被困在叙利亚战区的平民提供帮助。克里和拉夫罗夫会谈之际，原定星期一开始由联合国划船的就叙利亚政治过渡举行的谈判正岌岌可危，引起高度的关注。美国和俄罗斯是国际叙利亚支持组织的关键成员，这个组织在推动联合国一项计划，以政治过渡结束叙利亚长期而血腥的内战。按照这个计划的下一步，就是由联合国划船在叙利亚阿萨德政府同试图推翻他的反对派之间举行谈判。在哪些反对派组织应该参加联合国会谈的问题上，争议很大。有关官员表示，如果没有一个一致接受的反阿萨德派系与会名单，下个星期的会谈没有办法举行。更重要的是，会谈如果没有办法举行，将会妨碍在叙利亚实现停火的努力。